为纪念乒乓外交50周年，美国乒乓球协会与美国南加州华人华侨联合总会在南加柔斯密市联合主办了一场乒乓球友谊赛。当年亲历乒乓外交的前美国国家乒乓球队队员斯威里斯夫妇与中国驻洛杉矶总领事张平以及美国乒协首席执行官沈伟尼以一场混合双打为纪念活动拉开了序幕。当晚，主办方还为友谊赛举行了颁奖仪式与晚宴。当天下午，中国驻洛杉矶总领事张平、副总领事李春林、美国乒协主席查尔、美国奥委会国际关系主任西奥若斯兰夫妇、美国乒协执行主席沈伟尼、南加州华人华侨联合总会会长蔡成华、1971年亲历乒乓外交的前美国国家乒乓球队队员戴尔·斯维里斯和康尼·斯维里斯夫妇以及侨界代表等作为嘉宾来到了柔斯密高军乒乓球俱乐部参加纪念活动。美国乒协主席查尔、美国奥委会国际关系主任西奥若斯兰在乒乓球友谊赛前致辞时表示，50年前的乒乓外交意义深远，美中仍应发扬乒乓外交精神，增强两国人民间的友谊。美国国家乒乓球队总教练高军致辞，欢迎嘉宾的到来。总领事张平、美国乒协首席执行官沈伟尼与斯威里斯夫妇以一场混合双打为当天的纪念活动拉开了序幕。随后，来自美国国家青少年乒乓球队、高军乒乓球俱乐部队、中国驻洛杉矶总领馆与中国留学生队以及侨界代表队的选手参加了友谊赛。美国国家青少年乒乓球队获得了友谊赛的第一名。是我们侨界哈，组织的纪念中美乒乓球外交中美乒乓外交50周年一场活动。我觉得这活动非常有意义，就是今年是于松，也是于松访华的首次访华的周年啊，做个乒乓球队的访美的总理。那么2007年的时候，美国这个乒乓球队啊，应邀访问中国，应该说从2007年开始，中美开始进行外交，也拉开了。应该说，这个民间外交，特别是乒乓外交，在推动中美两国关系的正常化这个过程当中，发挥了一个重要的作用。那么，也是民间外交推动官方外交的一个非常成功的一个范例啊。那么，我觉得，这个乒乓外交应该说50年来得到一个传承。在我们两国人民当中得到了积极的发扬。戴尔·斯维里斯接受采访时表示，如今许多年轻人对当年的乒乓外交及其重要性知之甚少，他认为应该更多地开展此类活动，以加深年轻人对乒乓外交及其精神的理解，促进两国友好长远发展。当晚，主办方在罗兰岗举行了颁奖仪式与晚宴，中美各界人士共聚一堂，纪念乒乓外交这一历史性访问，期盼中美关系再次破冰。在纪念活动上，中国乒协主席刘国梁通过视频致辞表示，近年来中美乒坛交流互动密切，两国运动员共同训练，并肩站上世乒赛领奖台。2021年休斯顿世乒赛一票难求，场场爆满，美国众多的爱好者和青少年通过乒乓球广交朋友，这都是乒乓外交的历史延续和精神传承。联邦众议员赵美心、美中关系全国委员会副会长白丽娟、美国乒协首席执行官沈伟尼等当晚致辞表示，美中两国应该继承和发扬乒乓外交精神，促进美中关系的发展。1972年，28岁的白丽娟作为美中关系全国委员会工作人员，全程接待了访美的中国乒乓球队，至今她已访问中国165次。